好，我们来介绍魔术棒工具哈。那现在看一下，当我选这个时候呢，使用选取工具，这个就是选取区哦。那取消在这里，选取的取消，这时候才会顺便把快速键背一下。那选起来不要了 ，Ctrl D， 这时候再去背。你下次要使用的时候，功能都在上面这里。那如果老师我整张图都要呢，叫做 Ctrl A， 有看到旁边一闪一闪的吗？这整张图就选起来了。Ctrl C 复制，接下来 Ctrl V 就可以贴上，贴到这里来了。眼睛关掉，可以调顺序。来，我们来看魔术棒哈。魔术棒在做什么呢？我们回到档案总管来，这个红花，你看到这红花吗？这个在第8章这边随便一张图。那这边的康乃馨，我先把红花拉过来，拉的时候拉到哪里？有提醒过你吗？拉到这里来哦。这是独立的档案。那想告诉你，这张图呢，它是有白色背景的哦，它不是透明的哦。所以放到简报去的时候，假设说我的简报里面呢需要这张图摆进来，那我们看到红花，我们在 Photoshop 看，老师这个花很干净啊，这是 JPG 哦。如果 JPG 我使用在图加进来的时候，插入图片，我们把翻译档加进来，你再看一眼哦。那这个在桌面我们翻译档把这里切成详细资料的影像翻译档。第8课玫瑰花在这里，红花啦，它是白色的嘞。这是白色的，那效果其实上不是很好呢。那想告诉你，其实 PowerPoint 也有去背功能呢。PowerPoint 的去背功能，不过2007没有，新版才有。这边有去背。来，我们要做去背呢，在 Photoshop 做很棒了。那因为它背景是纯色的，所以在 Photoshop 怎么办呢 ？Ctrl 加是放大，放大是谁？这里检视功能表来看一下吧。当你放大显示是 Ctrl 跟加 ，Ctrl 跟减是缩小。那显示全部叫 Ctrl 键加0，这时候再去背就好。好 ，Ctrl 减是这个。来，我把白色的地方去掉哦。那如果用这个选，用矩形选，怎么选？怎么加减加不到，对不对 ？Ctrl D 选取，那圆选不行啊。来，第二颗呢，它的名字就叫这套索，还有魔术棒，不好意思，右边这个魔术棒，魔术棒专门在选颜色一样，所以我现在选到这个哦。那你对颜色有概念吗？如果设25就不要玩了。电脑世界0到25是什么？全部选。所以如果设25的话，咱们跟你讲0到256吗？应该说256 0到25是200。当我点25的时候呢，你不管你点哪就全部都选了。我换一张图给你看，我点这里，25是什么？全部选啦。你选满格了，来，不可以25哦。25是最大的数字，听懂吗？0来这里呢，你现在对这个数有概念，因为我跟你介绍过。256概念来，那预设是32。什么叫32？你点到那个颜色往深往浅各32个颜色，这要先取消哦。所以我点这里，选到谁？我选白色哦。我现在是点到白色哦，我不是要白色呢，我现在选到是白色。如果你把它编辑的拷贝贴到这里来，这边取消一下，这时候再编辑的贴上，那贴到那个白的。我不是要那个白的啦。我是要谁花，但是白色比较好选，因为白色颜色一样，我只要使用魔术棒点一下，这时候要怎么办？这里反一下叫反转，有看到吗？反转就颠倒。我刚选到白色这次什么意思？除了白色不要，其他我都要。一反转就变只剩下花了。这时候再来编辑的拷贝，再来编辑的贴上花在这里，来移动一下吧。移动不是的哦，这是魔术棒靠哪一颗？这一颗。按着 Ctrl 键移动这个花给你看，所以碰到如果背景色是很接近的时候，是谁来帮忙？魔术棒。我们再选一个吧。还有这个康乃馨也是一样啊，康乃馨拉过来，拉到上面来，记得吗？好，使用魔术棒压着不放，魔术棒点外面，那宽容度这样有概念吗？老师如果后面稍微它是浅蓝色的，也许这边色多一点。这个因为背景色太白了，所以其实这边色10也可以的。每张图 case 不一样，我再给你讲我现在选到是谁？白色哦。来，接下来按滑鼠右键了，就可以做什么？底下叫反转。其实按右键是蛮常在使用。当你反转的时候，现在选到谁？康乃馨。这时候再来把康乃馨做拷贝，我贴到这里来了。然后再来，再按右键把取消选取一下，再来
编辑的贴上，所以康乃馨都贴过来了。那贴过来的时候呢，来，各位先试一下，等一下我们再来触一下，好像旁边不是那么干净，下一个阶段再来做，先练习一下哈。把魔术棒选完，再提醒你哦，按右键做什么？反转选取。哎，怎么没有反转了？工具不对，一定要在这一颗。我现在又反转，又回到谁了？反转又是白色了，再一次反转，来试看看哈。